Hello， 大家好，我是嘉豪，欢迎来到中文频道。每个礼拜用几分钟时间帮你快速理解复杂的时事议题。最近瑞士手表 Swatch 就推出了一个彩虹系列的手表，看起来也是不错美一下的哦。全世界推出也没有什么问题嘛。但是没有想到的是，在马来西亚竟然给内政部冲上门去充公完这些手表哦。原因到底是什么呢？是因为内政部很缺手表是吗？诶，不是啦，是因为这些手表涉嫌了支持同性恋，所以内政部就不爽了。那这件事情不只是马来西亚在吵哦，甚至是闹到国际去上新闻去的。很多人都在问有没有搞错哦，一个手表罢了，有必要搞到这样大动作吗？其实这类事情啊，在马来西亚也不是第一次发生的。很多国外的明星啦、电影啦，都是因为跟同性恋有关系就被 ban 被剪了。不管是哪一个开明派的政府上台，也没有什么改变的哦。怎么马来西亚政府这样讨厌同性恋的呢？今天就让我们从 Swatch 的风波来看看马来西亚 LGBTQ 的话题啦。不过在开始之前啊，想要借你三秒钟的时间，帮我们点一下订阅，支持小小的马来西亚创作者，谢谢你。一、二、三。OK， 点好了吗？那就让我们马上开始吧。根据网络媒体 The Age 在5月22号的报道，内政部是在5月13号跟5月14号跑去 spotcheck 人家 Swatch 分行，充公了他们旗下的这款 Pride 系列的彩虹手表。 Swatch 表示啊，内政部充公了他们大概164个价值64000多块的手表，原因是因为啊，其中有一款手表上面就刻了 LGBTQ 的字眼。这个报道出来之后就引起很多人的关注，有的网友就觉得啊，内政部是不是吃饱饭没有是做手表上有彩虹罢了吗？有这样害怕吗？这样黑风洞的楼梯九层高不是很危险？甚至有不少律师啊都出来质疑内政部行动没有符合法律程序，又有滥用法律的问题哦。这样乱乱去没收人家的东西，以后那些外国的大公司还怎样会在马来西亚投资做生意哦？而且 Swatch 这一单事情啊，其实不是单单一个个案而已。最近马来西亚对同性恋的话题都是非常非常敏感的，像是最近终于要来开演唱会的 Coldplay， 之前就一直讲要 ban 他们哦，就是因为 Coldplay 主唱曾经挥过彩虹旗。其他不知道大家还记得多少嘞？像是女扮男装的猛男秀啦，一拖再拖，最后拖到被 ban 的 Marvel 电影拖雷神四、Beauty and the Beast 等等，都是因为内容出现了同性恋的角色而被删减，甚至是不可以上映的。哎，这一个问题了，在马来西亚同性恋真的是犯法的吗？其实这一次 Swatch 的事情爆发出来之后，就有网民觉得啊，内政部是没有做错的哦。在马来西亚，同性恋本来就是犯法的，现在这款手表摆明就是在支持同性恋，还刻了 LGBTQ 的字，他们觉得这样啊就没有什么好拗了的哦。犯法被人家没收也是合情合理的啦。但是这个讲法其实也是有问题的，因为在马来西亚，同性恋的恋爱本身是没有违法的，因为没有一条law会跑出来跟你讲你可以喜欢谁不可以喜欢谁的嘛。可是如果是要更进一步，那就分分钟会给人家抓去关的。因为马来西亚刑事法典第 377A 条文就很清楚的写到，肛交、口交都是非自然的性行为，都是犯法的。最最最最严重是可以被判20年监禁，再加上鞭刑的哦。除了刑事法典，穆斯林还有回教法也是禁止男生在公共场合表现到好像女生这样子。以上这两条法律啊，明显就是要针对男同性恋跟变性人。不过女同性恋也是会被抓的，最出名的例子是2018年的时候，登嘉楼就有两个女同志因为在车里面尝试发生性行为，就被判罚款3000 ringgit 跟公开鞭刑6下。当时候就有很多国际的组织都站出来骂讲，这个根本就是在歧视 LGBTQ 的群体。但是登嘉楼政府啊，还是硬硬做了下去。而且你不要以为只有地方政府在乱而已哦，讨厌同性恋跟 LGBT 的这件事情可以讲是马来西亚的朝野公事来的。在马来西亚执政党反对党做什么东西都是唱反调的，可是讲到 LGBTQ， 哇，大家又阿邦阿弟了哦。不管是哪个政府的态度都是反对 LGBTQ 的，像是 Zahid Mahathir 跟安华其实都发表过反对或者是不接受 LGBTQ 的言论的。甚至在政治上，同性恋也常常被调侃拿来攻击政敌，最出名的例子当然就是两次因为肛交案入狱的安华本人了。
然后在2019年的时候，公正党的苏里主席阿兹宾也是被人家怀疑是同性恋，他当时候也是站出来大力否认，强调这是有人要诬陷他，想要断送他的政治生涯。他就觉得那些人之所以要这样做，是因为不只是为了害人坐牢而已，还要让一些选民觉得他们不正常，甚至是很恶心，来让他彻底失去选民的支持。像是今年伊斯兰党的国会议员是直接在国会上面讲LGBTQ 群体根本就是禽兽不如，不配讲人权。最近有另外一个伊斯兰党的国会议员也讲要把这些群体列为精神病，而这种歧视其实是给马来西亚的 LGBTQ 带来很大的问题的。最基本来讲，因为同性伴侣没有办法成为合法夫妻嘛，所以他们就没有法律的保障，在贷款买房的时候都是会特别麻烦的，没有办法像一般合法的夫妻那样联名买屋子的，甚至是你老了看医生需要签署一些医疗的授权书啦，遗产分配的时候也会因为缺了一个合法的身份就没有办法顺利解决问题。除了这种生活上的困扰啊，在马来西亚 LGBTQ 的群体还时时是要面对更危险的暴力的。马来西亚常常都会有 LGBTQ 的群体被袭击身亡的案件，像是2022年 Klang 就发生了一件女变性人被一群青少年杀死的事情，同样的事情也在2017年2018年发生，都是女变性人被围殴捅死的案例。甚至在2017年还有一个18岁的少年因为被同学霸凌，笑他不够 man 不够男性化，最后就被霸凌到打死的案件。就算不喜欢有必要你弄死人家吗？做梦马来西亚人会这样讨厌同性恋的呢？老实讲啦，如果是二三十年前大家很怕同性恋，我觉得还算合理，毕竟时代跟教育背景不一样嘛。可是在2023年的今天，国际上不少国家都已经对 LGBTQ 是有很开放的态度了，像是台湾就通过了可以给同性恋结婚的法律，还有泰国、新加坡、印度也是废除了禁止同志性行为的法律的。可是马来西亚为什么还这样怕同性恋，连有彩虹旗的手表都要给人家没收呢？首先当然就是因为宗教因素咯，像是伊斯兰教、天主教或者是基督教的体系都是明文规定禁止同性恋的，而马来西亚本身就是一个很多穆斯林的国家嘛，所以不管是哪一届的政府对 LGBTQ 都是很不友善的。再来就算不讲宗教，其实不少传统的价值观都觉得他们是违反自然的，因为传统社会啊，大家都是觉得男生就是要去打拼赚钱，性格要阳刚 man 一点，而女孩子就要倒转过来，要温柔、细心、体贴，懂得顾家。这种性别的刻板印象一直都被当作是两性之间的互补，可是 LGBTQ 的出现就会动摇了这样子的一个认知，所以他们才觉得这些人不正常咯。可是其实啦，在中国的古代就有很多同性恋的记载的哦，这个也不是什么新鲜东西来的。而且随着时代的慢慢改变，那种男主外女主内的传统思想也是早就不适合了的，现在大把女生都拿出来自己赚钱啦。那如果现在每个人都可以按照自己喜欢的方式生活的话，凭什么 LGBTQ 不可以呢？至于那种觉得 LGBTQ 不正常有病的讲法，其实从上一个世纪开始就已经很多权威组织出来反驳反对的，像是世界卫生组织在1990年的时候就把 LGBTQ 性少数的群体从疾病跟精神病的名单排除出去的。美国心理学会是更早的，在1973年就把同性恋从精神病的名单里面移除出去了的。2020年的时候，天主教的教宗方济各也都讲 LGBTQ 也是神的孩子，也是值得被爱的，所以支持 LGBTQ 群体的大多是从人权人道的角度出发的，强调他们也是人，他们也有权利跟普通人一样生活的。当然我们也不用把自己想成这样伟大，拿来跟神跟宗教去比较啦，基本上就只是一个问题罢了。同性恋跟自己喜欢的人在一起到底关你惨事吗？什么你跟我讲承认他们你就不懂怎样教孩子了？哇老，像网络上讲的，你这个父母也是很负责一下咯，你自己不会教就怪别人咯，而且你不会教就给老师来教啦，就好像读书你晒口晒微积分写作文，有哪一个是真的是你教孩子的嘞？但是这也是开玩笑啦，我们也知道以目前马来西亚的保守风气，要谈同性恋结婚可能还算是太早的。不过我们可能可以从除罪化开始，也就是不要再把同性恋当成罪犯了。这个也不是我讲的，首相安华其实在2018年就曾经讲过要废除377非自然性行为的条文，
因为这个条文啊，原本是从英殖民时期留下来的，可是现在连英国也早就废除了这条文的。我们附近的泰国、印度、新加坡也是陆陆续续跟着废除的。哎，马来西亚整天羡慕人家，不如我们就先从这里开始咯。好了，我们今天就聊到这里。不管你对于马来西亚 LGBTQ 话题有什么想法，都欢迎留言让我们知道。如果觉得我们内容还不错，也欢迎你帮我们订阅、分享、按赞，支持小小的马来西亚创作者。我是嘉豪，我们下一次再见了。拜拜。